这时我媳妇咳嗽又严重了，都开始吐了，还不去看医生。她说了一句话让我很自责，但是也让我很生气。她说一点小咳嗽扛一下就过去了，不用去看。听到这句话，我是既生气又自责。生气的是都咳嗽3天了，今天都吐了，还不知道去看。自责的是她不舍得看病，怕花那个钱。最后让我好说歹说，终于肯去小诊所看了。这说出来，朋友们是不是有点不敢相信啊？是不是想着一点感冒又花不了多少钱，最多100多吧？再说了，如果严重了，去个大医院就不是100的问题了，上千都有可能。都是成人了，这些道理他何尝不懂呢？每次他感冒咳嗽，让他去看，他就是想着咳嗽2天就没事了，多喝水就行。拿点药花这么多钱，还不如买点其他的呢。不过以前媳妇确实很少吃药，一般有个咳嗽啥的，几天就自动好了。不过这次已经3天了。我昨天晚上下班回来的时候，我自己去诊所了一趟，想着给他拿点药。他既然不想来，我就给他拿点。可是医生说需要让媳妇亲自过来，我也就没拿。昨天晚上咳嗽又厉害了。今天早晨我对他说，你中午下班了去诊所看吧。他估计感觉也严重了，说行。下午我问他的时候，他又说今天一整天太忙了，没时间。晚上我刚回来的时候，他说又不大咳嗽了，又不想去了。吃完饭直接跑卫生间吐了，所以这才答应过来。我对他说，你也不要想着存那10万块钱就什么都不舍得花，什么都想着省，该花钱的肯定要花。比如说吃饭看病，这个钱咱们肯定不能省。想省的话可以少买一件衣服。再说了，咱们存钱是为了什么呢？不就是一家人有个好生活吗？如果身体都不好了，那存钱有什么意义呢？最后存的钱都给医院了。我看他这次是听进去我的话了，不知道下次还会不会这样。总共拿了2天的药，花了53块钱。媳妇说没想到这还不算太贵，因为之前他给2个孩子看的时候，一般都是一次100-200，不去个3、5次都看不好。其他的也都不说了，还是希望媳妇赶紧好起来吧。很多人都不相信，我一个月拿着6000块钱左右的工资，在郑州怎么能养活一家4口呢？先来说一下我们家的情况吧。我是87年的，媳妇88年的。我们有2个孩子，儿子10岁了，女儿6岁了。最近可能有些网友没有看我视频了，问我怎么很长时间没见2个孩子了。是这样的，现在不是放暑假了吗？他们就回老家了。平常的时候都是我们一家4口在郑州生活。我和媳妇都是打工人，我在一家小的公司做竞价，媳妇在一家教育机构做一名学前班老师。大家也都看出来了吧，我们2口子工作都不稳定，不过也刚够温饱。这几天媳妇下午都不上班，晚上我下班回来看到媳妇正在做韭菜饼。不知道大家吃过这种饼吗？我们5年前来的郑州，当时手里有点积蓄，就花90万买了现在的2手房，也是为了孩子能上一个划片的小学吧。每月还月供4000左右，媳妇的工资基本上都还月供了。我一月拿着6000块钱左右的工资养活我们一家4口。很多网友不相信，其实给大家算一下就明白了，这些工资也够养活我们一家4口了。我们一家人平常吃饭，早饭也就15块钱左右，中午的时候媳妇都管饭，我在公司吃也就12、13块钱，晚饭我们基本上都买菜自己做饭，一家4口也就花20、30块钱吧。这样算下来，一月也就不到2000块钱的饭钱。平常水电、物业费、停车费加起来也就200-300块钱，平常也不舍得买贵的水果，再加上孩子零食，一月也就500块钱左右吧。我很少买衣服，一年也花不了几百块钱。媳妇和孩子也没有仔细算过，估计一月平均下来也就300-400块钱吧。我们很少在外面吃饭，我也很少社交，基本上一个月也花不了多少钱。女儿之前学费一月1800，过了这个暑假她就该上1年级了，其实上了小学也花不了多少钱了。所以我一月这些工资在郑州可以养活一家4口。怎么说呢，钱多就多花，钱少就少花。像很多小孩都报兴趣班、培训班什么的，有的1年下来就好几万，所以对于我们这样的家庭，我们都会量力而行。之前就只给儿子报了一个篮球班，1年5000块钱，等女儿开始上1年级了，看她喜欢什么，
对什么感兴趣，再给他报一个兴趣班。反正我拿的这些工资是根本存不下来钱的。可能网友会问了，你不是还定今年存10万块钱的目标了吗？你这样怎么存呢？不吃不喝你的工资都不够。我基本上都是靠我的副业支撑的。过段时间天气凉快了，我要开始我的摆摊了。再加上大家看到我现在做的自媒体，总共2个副业，不管到年底能不能存到，反正我是尽力了，能力也就这样了。所以现在朋友们都知道了吧，我1月拿这些工资在郑州是怎么养活一家4口的。像我们这样的80后夫妻生活城市郑州打工，2口子每月工资1万多一点，2年存了12万，是如何做到的？今天和媳妇一起再去存3000块钱，这个钱是固定存的，每个月都会存一笔。如果1个月下来还能剩下一些钱，我们就存到其他卡里，这样1年下来最起码能存4、5万。另外一点就是媳妇每天也都会记账，这样有利于自己对钱的规划，哪些钱可以多花，哪些钱可以省下来。就比如我们发现上个月买的水果才花了50、60块钱，零食啥的就花了好几百，这样我们下个月就会多买一些水果给孩子吃，少买零食或者不买零食。或者说上个月有一笔开销没必要花，到下个月也能省下来。所以说像我们普通人建议都可以有记账的习惯，真的对一家人的生活有帮助，只有利没有弊。我们还有副业收入，就是利用下班时间来拍视频，也不耽误工作，这样也能有一笔不小的收入。我们能存到钱，我总结了3个方面：一是固定存一笔钱，2是要有记账的习惯，3是增加副业收入。时间过得太快，不会再重来，而我渐渐明白，爱需要关怀。其实我也还公司已经开始裁员了，担心下一批裁的会是我提前做了这3个决定，尤其是最后一个，也是我人生的第一次。前天公司裁员名单公布出来了，公司总共裁了15位同事，其中有3位是我们一个部门的。庆幸的是我没有在名单内，这只是第一批，不知道还会不会有第2批、第3批。不过昨天很多网友说公司有第1批，肯定会有第2批，然后又有很多网友说下一批肯定就是你了，不为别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你的年龄大了。我是一名80后打工人，毕业13年了，不过一直在打工，换了大概5家公司。以前换工作都是自己提的离职，有的因为工资太低了，有的因为感觉不合适，从来没有被裁过。也许是前些年大环境好的原因吧，各行各业都还能挣钱。这2年陆续的听说很多公司裁员，没想到自己却遇上了这种事，所以担心下一批被裁，我做了这3个决定。第一，不再找工作了，因为年龄大了，找工作的话我想也会处处碰壁，毕竟像我这样的年龄，找工作真的是太难了。前2年我失业的时候，找了大概10几天才找到，很多网友也是在那个时候关注我的。找工作难的原因不是嫌弃你年龄大，就是给的工资低，大部分都3、4千块钱，所以根本养活不了我们一家4口。关注我的老粉都知道，我还有3000多的房贷要还，只不过现在利率降了点，压力会小了。这个时候很多人说，你不找工作，你一家4口去喝西北风啊，所以就考虑了下一步。第2就是卖掉现在的房子，直接回老家，在这里的这些年基本上就算给银行打工了，也没办法，只能回老家从头再来。然后孩子也回老家上学，把学籍转过去，不知道容易转吗？各位朋友有知道的吗？第3，也是我人生的第一次，就是创业。回老家肯定也不会闲着，毕竟上有老下有小，一家人都等着用钱。回家包几百亩地，种一些农产品，利用现在的自媒体带货什么的，也算是创业了吧。不知道回老家有没有流量，不管有没有，但是也没办法了，船到桥头自然直，车到山前必有路。基本上现在做了这3个决定，不过只要现在还有一丝希望，我还是会每天努力的工作，认真完成领导安排的任务，尽量做到下一批被裁的不会是我。
只不过这3个决定是万不得已没办法才做的。虽然这几年在这里压力挺大的，但还是有感情的。真到离开的时候，估计还是有点舍不得。80后打工夫妻过年回一次农村老家，总共花了多少钱呢？算完之后不敢想象，竟然花这么多。这两天有些网友私信问我，或者在评论说，二帅能不能发一期你们过年花了多少钱的视频，看在你们农村过年花的钱多不多。我想着正好也算一个素材吧，因为媳妇反正每天都会记账，今天就给大家算一下，我们这次回老家过年总共花了多少钱。首先过年那几天的油钱加上回去的高速费总共918元，当时给家里买一点礼品花了大概460元。第二天就开始赶年集，买熟食、调料、菜，一共花了534元。我不抽烟不喝酒，但是过年家里来亲戚都要有烟酒啥的，有时候走亲戚也需要提2瓶酒，总共花了1040元。平常买水果花了182元，走亲戚大概花了860元。过年发出去的红包，媳妇算了下，总共1600元，给双方老人总共2000元。过年又买了些鞭炮、烟花什么的，花了大概530元。在我们县城逛了一天，花了269元。我和媳妇参加了几次同学聚会，基本上现在都是 AA， 我花了200，媳妇花了150。逛完年给我妈检查身体啥的，花了2300元左右，大概就是这些吧。算完之后总共花了11043元，没想到和我们一家4口在郑州1个月的花销差不多了。这些年每年基本上都这样。我和媳妇都是80后，在省会城市郑州打工，从去年9月份开始记账，每天的花销都会记下来，也尝到了记账的甜头，该花的还是会花的，不该花的也都省下来了。我们去年总共存了71000块钱，原先打算过年这段时间不记了，后来想了下，还是记吧，能想到的就记。说实话，我也是好奇，看我们在农村过一个年到底能花多少钱，以前从来没有记过。我一直以为每次过个年也就花个5、6千那样子吧，真没想到会这么多。过年回家这些天也从来没有想着省钱，因为我认为这些钱都是该花的。打工夫妻过年回老家12天，总共花了11043元。这个视频全平台将近100万的播放，证明还是很多人关注过年花销这件事情的。没想到的是，很多网友都说太少了，有的说这些对他们来说只是毛毛雨，网友有的说花了4万，甚至有的网友说他们过年花销花了8万，真的不知道这8万是怎么花的。这8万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，基本上属于1年的工资了。对于小城市，可能1年都挣不了8万块钱，看来有钱人还是挺多的。不过大多数网友认为过年花了1万多属于正常。另外一种声音就是一直说怎么不算你们家孩子收到红包呢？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2个孩子收到红包总共2000块钱左右，当时算这个花销的时候也是忘记算进去了，只想着算花销了，也没想那么多。另外只是前段时间有几个网友问我过年花了多少钱，所以我想正好当一个视频素材。还有个别网友说，你平常说每月花销也就算了，过个年也算，真的是太抠门了，累不累啊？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呢？在我视频里也说了，我认为过年花的1万多都是该花的，回家过年也从来没想着去省钱。另外我们2口子一直有记账的习惯，再一个我们也是好奇，在农村老家过个年到底能花多少钱，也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多网友关注。我和媳妇都是普通打工人，2个人加起来每月工资也就1万多一点，所以说当时算完之后感觉花了1万多还是挺多的。不过我们感觉还是花得很值，毕竟都花了该花的地方，可能对于一些经济条件好的家庭来说不多。怎么说呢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吧。在农村种1亩地小麦能挣多少钱呢？今天给农村老妈打电话，她说了之后我感觉不可思议。虽然是土生土长的农村人，但是听到我妈说挣了多少钱，还是有点不敢想象。今天给家里打电话问家里的麦子割完了没，老妈说上午的时候刚拉到家里，
不过很多人收了麦子之后，直接就拉到了收小麦的地方，然后就卖掉了。因为我妈她不识字，怕被人坑，所以没有直接卖掉，雇了一个车，花了30块钱让人拉家里去了。等以后有人去村上收麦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再卖掉，因为到时候村里也会有人可以帮忙看着秤。在农村就是这样，不管卖麦子或者其他的粮食，如果当时就你自己，很容易上当被坑，有的甚至能少卖100多块钱。但是100多块钱对于以前的农村人来说是多么的重要。这几年稍微还好了一些，很多网友可能会纳闷怎么会少呢？原因就是因为他们调那个秤了，都有遥控器。记得小时候有一次邻居家卖玉米，每次过秤的时候，那个人的手都往口袋里伸一下，最后被发现了有遥控器控制那个秤，少了70-80斤。当时1斤玉米忘记多少钱了，不过在当时那个年代肯定也不少钱了。现在这种现象少了，不过也还是有。我家种了3亩地，确切地说是3亩3分地。这几年就我妈一个人，我们都不让她种地了。她老是说在家里闲着也没事，而且现在种地也不怎么累了，一切都是机械化，我们怎么说也是没用。她还是种下了那些地。这次收麦的时候，我原本打算回去帮忙的，我妈当时坚决不让我回去。她说你来回路费都要600-700块钱，这些地也就挣个1-2千块钱，图啥呢？还不如不种呢。她说也不累，干什么都雇人就行。现在很多农村人都没事干，都在找活，一天也就几十块钱。听到老妈那样说，我也没回去。听她说去年1斤小麦1块3，3亩3分地收了3000多斤，卖了4000块钱左右，什么都去除，比如化肥、浇地什么的，能挣个1-2千块钱吧，而且都不算人工。用老妈的话说就是农村人干活也不值钱。今年她说小麦的价格又下降了，1块1毛8，这个价格还得是送到收麦子的地方，如果让他们来家里收，1块1毛6。老妈说今年的麦子也不算好，估计能挣个1000多块钱吧。在农村长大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小麦基本上是去年下半年就开始种了，直到现在才收，多半年的时间才挣1000多块钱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如果出去打工，一月能挣多少钱呢？网上有人说，如果种地挣钱的话，农民将无地可种，是这样的吗？这句话听着心里真不是滋味。想想以前交公粮的场景，再想想现在农村种地的这些人，作为80后、90后、00后，你们是怎么想的呢？如果觉得在郑州混不下去，可以回老家吗？前2天我以前一个同事从老家又回郑州了，他比我来郑州早，来郑州12年了，去年决定回老家，手里也攒了点钱，想着回老家找个轻松点的工作，工资低一点无所谓，不用996，不用加班，也不用日复一日的2点一线。回老家生活1年，和他想象的完全不一样。他老家是一个小县城，想要找到一份互联网的工作比登天还难。从去年回去到现在1年了，一直都没有找到特别合适的工作。虽然和以前工作沾一点边，但还是有很大区别。工资也是低得可怜，1个月3000块钱的工资，每月只能休息2天，超1天就扣1天的工资。他想着先这样干着吧，既然自己选择的，也不想再回头了。工资虽然低一点，至少能陪着老婆孩子，因为他这10几年都是和老婆孩子常年分开。他在郑州打工，没有买房，老婆孩子在老家，正因为这样，他也攒了不少钱。令他最不能接受的是老家的人情世故。他说虽然他所在的是一家很小很小的公司，做什么事情都要考虑很多，他性子很直，在这1年里也得罪了不少人。听同事说，在老家没有稳定的工作和人际关系，并不比外面容易，所以最终坚持了1年又回来了。看到我同事这种情况，也让我想了很多。如果我离开郑州回老家生活，是不是也像他一样在老家待不下去呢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花105块钱让孩子体验到了吃汉堡自由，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下班了朋友们，今天媳妇也没有做饭，因为之前答应过2个孩子，只要按时睡觉按时起床，就带他们实现汉堡自由。2个孩子从过完年到现在表现的一直都不错，现在也过去1个多月了，打算今天带他们吃汉堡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随便点，咱今天也豪横一回。刚走到半路，闺女看到她的小伙伴，2个人紧紧地拥抱在一起，像好多年没见面一样。我问闺女你们多长时间没见了？她说今天刚见了。
难道现在小孩子打招呼都这样了吗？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家2个孩子那么喜欢吃这种食品，还是大多数小孩都爱吃呢？今天看店里人还挺多的，好像没位子了，先点吧，如果没位置就打包带回家。儿子正发愁吃啥呢，我说今天你们想吃啥都行，过了今天就没这个机会了。点完之后总共花了105块钱，比以前在外面吃饭多那么一点点。既然答应孩子了就要做到。现在他们2个内心都在想什么呢？一句话也不说。等了大概20分钟左右，终于做好了，闺女也是急得不行了，看样子是饿坏了。闺女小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还在老家，有时候就听我妈说整天要吃汉堡，在我们农村乡镇的汉堡店也不比郑州这边便宜，有时候老妈就会单独给她买1个汉堡，其他的就不买了。那个时候她也就4、5岁，她1个人就能吃完。这是儿子点的炸鸡也做好了，看样子还挺不错的。儿子说这是他第一次吃汉堡店里的炸鸡，看着就有食欲，先掰了1个鸡腿尝尝。今天应该会让2个孩子吃过瘾了。可能会有很多网友说这种炸的东西还是少吃，其实我们给孩子1年也买不了几次。第一，感觉确实不是很健康；第二，也是有点小贵，一顿下来也不少钱，肯定吃得少。再一个，要说不健康，现在我们吃的东西很多都不健康，但是普通老百姓又有什么办法呢？半个小时左右点的东西全部吃完了，看样子2个孩子也是心满意足了。爸爸啊，你买的啥？买的我也不知道这是啥。这是买的啥呀？这不是我买的呀，啊，这是之前从百度上发了一个动态，然后宣传开封美食，给寄一个礼物，看里边都是啥。闺女也是特别好奇，果然是开封礼物，看着也高大上。一个提篮，就一篮子吗？里边不知道是啥，大海滩吗？海菜呀。这是干啥的呀？不球，以前叫蹴鞠。啊，为啥跟开封有关系吗？应该是宋朝的蹴鞠很厉害吧？不对，这叫马球呀，骑着马打的那球叫啥球呀？开封踏青地图全是景点，春天的浪漫是开封给的。这书签儿。开封特产，知道吧？什么都能吃。这是糕点，本来就是熟的。媳妇儿让闺女尝了一点，第一口没尝出来啥味，再来一口，说不好吃，哈哈。好吃啊，破牙子要不多。好吃吗？媳妇儿尝了一口，然后又给儿子拿了一点。好吃。不管你现在手里存下了2万、3万、10万还是20万，都意味着你拥有了真正的人间清醒。存钱不是为了跑赢通胀，而是为了跑赢不存钱的那些人。钱是挣出来的，不是省出来的，也不是计划出来的。前几年这些鸡汤不知道你们喝了多少，到现在为止你们存到钱了吗？还有那些让你想开一点，把每一天当最后一天活，及时行乐的话，都是误导你的。什么身体健康重要，快乐重要，这些都是忽悠傻子的享乐主义话术。我和媳妇都是农村出身，在这个省会城市打工，每月工资一点也不高，2口子加起来也就1万左右。但是我们知道存钱，知道怎么计划每天的花销，每天都会记下来花了哪些钱。记得9月份算完花销之后，明显感觉花在孩子零食上面的费用太多了，所以从现在开始尽量少给孩子买零食，或者不买，多买一些水果以及其他对身体好的。另外我们每次发完工资都会固定的存3000块钱到另外一张银行卡，这样1年下来也有3万6了。虽然这些钱不算很多，但真到遇到什么需要钱的时候，这些钱还真能派上用场。我们夫妻2个从去年开始存钱，不过那时候存钱都是这个月剩的多了就多存点，剩的少了就少存点，这样就会导致什么呢？每个月都会无节制的去花一些钱。自从今年9月份开始，我们就养成了记每天花销的习惯，记了2个月之后，真的发现好处挺多的。很多人说我的工资还不够生活支出的，怎么能存到钱呢？其实我们2口子工资也不多，
当我们下了班可以做一些其他的副业，比如摆摊、跑网约车等，总归能找到一些其他挣钱的方式。我一直都说，既要开源又要节流，这样我们的生活才会越来越好。没想到郑州也能下这么大的雪，大家看一下，厚度应该有20多厘米了吧？这几年好像还是第一次见这么厚的雪，南方的朋友们是不是有点羡慕啊？打算把车上的雪清理干净，省得明天冻住了不好清理了，感觉就像厚厚的白棉花一样。最近这几天看天气预报说会有大雪，有人期盼着这一天的到来，可能有人却不想着下，可以说有人欢喜有人愁吧。不过大多数人还是喜欢的吧。这车上太多雪，刚才出来的时候2个孩子还没有起床，估计他们看到外面这样一定很高兴吧。车门子也被冻住了，因为昨天下的是雨，所以今天也就结冰了。大概清理了半个小时，清理完之后回到家里，闺女已经起来了，她还不知道外面下雪，给她说了之后，赶紧跑到窗户边，看到外面下得这么大，高兴坏了，赶紧对我说我要去告诉哥哥，让哥哥也高兴高兴。儿子听到外面下这么大的雪，也是兴奋地爬到窗户边。应该每个孩子对于下雪都有特别的高兴。2个孩子最近也是一直期盼着这一天的到来。儿子说今天要是不上课多好，可以玩雪。然后我把全郑州中小学生停课的场面，他们兴奋的手舞足蹈，开心的跳了起来。吃过饭之后，作为一个打工人，我还是要去上班的，不上班是1分钱也没有。这个时候就有点羡慕有些人不用上班，在家里就能挣钱。羡慕归羡慕，还是要回归现实的。赶紧走，不然一会儿就要迟到了，路上太滑了。看着有些车也是开得特别的慢，打算坐公交车去，感觉骑电车应该太滑了。朋友们，你们那边下雪了吗？80后夫妻在郑州的真实打工生活，发工资了，7月份的工资今天终于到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爱帅，这个月提前1天发了，公司真不错。下午4点多的时候就听到手机短信的声音，一看工资到账了。上个月绩效拿得多，所以比6月份多几百块钱，太高兴了。如果每月工资都多几百块钱多好啊！我随后给媳妇发信息说今天发工资了，准备吃点啥。媳妇说我去买点猪肉吧，卤肉，吃肉夹馍，既实惠又健康。不得不说这个媳妇太会过日子了。于是媳妇花了25块钱买了2斤猪肉，说让我回来的时候买点青椒和3个饼，她就不自己做饼了。其实媳妇做的肉夹馍挺好吃的，我有时候给媳妇说要不咱们摆摊卖肉夹馍吧，但是后来想了想又放弃了。也可能是我们自己吃着感觉好吃，别人不一定认为好吃。再一个就是如果摆摊的话，一天得卤很多肉，如果剩下了不知道放哪，也没有那么大的冰箱，偶尔做一次我们自己吃还可以。这就是我们在郑州的真实生活，虽然很简单，但是感觉很幸福。每天2点一线，每月发工资的这一天也是这个月最开心的一天。朋友们，你们都是几号发工资呢？之前很多网友对我说，二帅特别羡慕你的生活，一家人每天都能在一起，媳妇贤惠，儿女双全，每月在郑州1万多块钱工资也差不多了。我认为这应该是大多数家庭在郑州的生活吧，只不过是我把自己的生活记录下来了。其实说实话，如果只靠每月这些工资，真的存不下钱。不像一个人生活，自己想花钱就买点好吃的，不想花钱自己可以省一点。但是我们一家4口很多事情都想不到的，需要很多钱，尤其是孩子和老人。毕竟到了我们这个上有老下有小的年纪，真的是身不由己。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，还是那句话，只要心态好，想开点就行，反正每天都在想办法努力挣钱。今天做的这个肉夹馍是真的太实惠了，吃下去满口都是肉，这个饼也大，加了得有6、7块钱的肉。说句玩笑话，如果拿这样的肉夹馍去卖7、8块钱一个，不得赔钱啊。虽然今天发工资没有下馆子庆祝，但是感觉吃着媳妇做的肉夹馍也是一种幸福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原以为孩子上了小学就不花什么钱了呢，没想到一个孩子1年竟然花2、3万。朋友们好，我是二帅，给6岁闺女小学报名完，等了大概20多天，
郑州小学新生1年级终于能开学了。至此，家里2个孩子都上小学了，2个孩子户口也都迁郑州来了，以后就不用为了孩子上学费精力了。儿子也上4年级了，感叹时间过得好快啊！昨天晚上闺女就让我早早的叫她，她说第1天上学肯定不能迟到，能看得出来对于今天这个日子她很期待也很高兴。今天我来送闺女上学，记得儿子上小学1年级的时候也是我送的，不过后来每次开家长会都是媳妇去。看来今年新生挺多的，都排队到这儿了。在排队的过程中和一个家长聊天，无意中聊到孩子上学花钱的事情。他说他也有2个孩子，老大是女儿，他女儿1年的兴趣培训班加上网上买的课程，1年下来将近3万块钱。我当时听了之后心想怎么这么多呢？他说他闺女报的有舞蹈班、钢琴班、书法班、画画班，然后还有网上学习课程。他说现在孩子上小学了，就是花大钱的开始了。还说他闺女没报多少班呢，在他们朋友当中，他这花的钱还是少的呢。好吧，我有点感觉我们和他们不在一个阶层了，估计他家里还是有钱吧。像一个普通的打工家庭，一月就挣个几千块钱，如果有每月还月供的，别说给孩子报班了，估计都不够一家人开销的。像我们家当初给儿子报个兴趣班，1年花5000块钱，也是咬牙狠心报的。想着有很多同学都报了，如果不给他报，估计他心里也会自卑什么的。后来就给他报了一个班，记得当时我还发了一个视频，没想到也被一些人喷了，说一个打工的还想着学有钱人给孩子报班，有那个钱还不如给孩子买点好吃的。不过儿子这小学的3年里就只报了一个兴趣班，3年总共花了5000块钱。我始终认为有钱人有有钱的活法，没钱有没钱的活法。至于给孩子报班，我感觉还是量力而行。今天闺女上午上了2个小时，她说这个学校很好，老师还给我们拍照了，然后每人发了一个气球，也发新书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他们班主任让加下班级群，说以后作业什么的都在群里说。忽然想到了我们那个年代，当时就没有群，那作业是怎么说的呢？好久没有抓知了猴了，好像来郑州以后就没抓过了，看看今天能抓多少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帅。今天吃过晚饭，和媳妇儿子来这边公园转转，看这边有个小树林，于是想看看有没有知了猴。说这个可能很多人不知道是什么吧，如果说金蝉这个名字，是不是就有很多人知道？我从小就特别喜欢吃，也是很小的时候就开始抓了，感觉现在越来越少了。记得小时候晚上几个小时能抓上百个，听别人说主要是越抓越少，以后会越来越少。再一个主要原因就是现在村上的树很少了，都被砍伐了，树少了，知了猴自然就会少。不过也有很多人工养殖的，但是肯定没有野生的好吃。这是第一次在外地抓这个，以前都是在自己村或者隔壁村，现在来到了郑州，也就是夏天这1个月左右有，但是又不能专门为了抓这个回趟老家，有点不现实。所以说来郑州快5年了，这5年里就一次没有抓过。以前在老家，每年这个时候吃过晚饭就去，大概7点左右，有时候晚饭都顾不上吃，拿着手电筒和竹竿，然后再拿个瓶子就去了。这3样东西都是必备的，一样也少不了。为什么去这么早呢？因为这个时候刚开始爬出来，好抓。再一个原因就是去得早了，人也少，大概8、9点的时候人最多。说实话，目前为止还不知道都有哪些省份的人吃这个呢。我记得好像江苏那边人不吃吧，估计也分人吧。今天转了大概1个多小时，一个都没有见到，估计这个地方就没有这个。如果有的话，不可能一个都碰不到。其实儿子也不是第一次抓这个了，去年暑假回老家的时候，他跟着我妈就去抓过。他说第一次抓还有点不敢碰它呢，后来慢慢的就敢了。朋友们，你们小时候抓过知了猴吗？在你们那它叫什么名字呢？媳妇今天上班累了1天了，下班后又包了一大锅饺子，闻着热腾腾的饺子真的是太香了。俗话说饺子配酒越喝越有，喝完就好好的睡一觉。又结束了1天的打工生活，挣生活费的日子，每天都在坚持，没嫌弃工作的苦，更没有嫌弃生活的累。回到家看到可爱的孩子，一天疲惫瞬间消失了。媳妇说今天再包饺子吃吧，反正一家人都爱吃，韭菜馅的，放点鸡蛋，一会儿再放点方便面。媳妇是幼小衔接班的老师，一天下来也不轻松，中午也没有时间休息。即便这样，只要早下一会儿班，就会做点好吃的。
我们一家4口在省会城市郑州生活，养2个孩子，每天一家人都能在一起。我下班后没有应酬，没有社交，每天2点一线，偶尔会加班到晚上9点或者10点，但是只要一下班就会回家，因为看到孩子可爱的笑容，在外面再苦再累就能放下所有的疲惫。有家回，有人等，有饭吃，还有一盏始终为你点亮的灯，这大概就是幸福的模样吧。媳妇说今天多包一点，吃不完就放冰箱里，因为孩子放暑假了，让孩子中午在家吃。我现在也在努力的学包饺子，不让媳妇那么累。今天这顿饭虽然看着很简单，只是一锅饺子，但是却花费了2个多小时。人到中年，只有这个东西最能让你感觉快乐了。累了的时候，一个人就喝点，不需要太多，1、2两足矣。都是成年人了，所有的情绪都是静音模式。吃饭的时候，媳妇一直问今天包的饺子好吃吗？怎么能不好吃呢？是她累了一天后，又辛苦了2个多小时才做好的一顿饭，比起外面的饺子，真的是好吃100倍、1000倍。昨天是拍视频发工资的日子，又提现了3000块钱，可以花35块钱买了一些大骨头，吃得太过瘾了，2个孩子也吃得特别香。也许这就是打工人的快乐吧。上次去吃自助餐，吃了些，感觉挺好吃的，于是今天打算在我们小区附近买了一些尝尝。前天不是刚立秋吗？给媳妇和2个孩子也安排了一杯秋天的奶茶，虽然不是很贵，有这个形式，他们也是挺高兴的。生活有时候也是需要仪式感的。昨天提现了3000块钱，收入4位数了，忘记上次是1个月前还是3周前提过一次。最近好多人问我拍视频现在还能挣到钱吗？说实话，现在不比前2年了，以前随便发个视频可能都好多钱，现在做起来确实有点难，因为太多人开始做这个了。我当初选择拍视频，起初只是拍着玩，记录下自己的生活，后来拍着拍着，听别人说也都是有收益的，才开始正式做了起来。其实我刚开始每天也就几分几毛钱，后来慢慢的几块钱，一直到现在每个月都能稳定的突破4位数了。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平常1个月的买菜钱是足够了。也会经常有人问我怎么拍的，需要买什么设备吗？我拍视频2年了，就买过一个3脚架，然后就是用的自己的手机。之前很多网友说我视频不清晰，后来就咬牙买了一个水果机，用了1年，感觉和其他手机也没什么区别，可能就是拍的视频没那么抖了。大家可以对比下我现在的视频和最早的视频，看看有什么不一样。其实我感觉最重要的还是内容，你买的设备再好，内容不好，没人喜欢。就像为什么很多人关注我一样，有的人是为了找我学视频关注我，有的是看到我这个人很努力、积极向上的精神而关注的我，还有的就是看着我们的生活很真实、有共鸣，都是普通的打工人而关注的我。所以说要有自己的特色，我认为只要真实就能打动人。另外很多网友想学拍视频，可以看一下这期的，基本上毫无保留的都分享给大家了。因为我做了好几个平台，这个视频是在某音平台置顶的，可以去这个平台看一下。这几年做什么都不容易，挣钱更是很难了，所以说自己的收入除了主业之外，如果有一些副业能挣点零花钱，或者给孩子挣点零食钱，这个是真的可以做的。不过还是要坚持，就像我一开始几分几毛，到现在1个月突破4位数也知足了。毕竟对于普通人来说，能挣一点是一点，只要大家以后有不懂的都可以问我，只要我知道的都会给你们说的。今天收入4位数，吃完饭打算提出来，相信只要努力就会有收获。原本打算吃点好的小小庆祝一下呢，但是下班太晚了，媳妇就简单的炒2个菜，虽然是粗茶淡饭，一家4口也吃得很香。其实这1000多块钱是我副业的收入，1个月的，今天到账了，打算就提出来。很多网友经常问我，现在拍视频还挣钱吗？怎么说呢，只要坚持下去还是能挣一点的，虽然不多，也够我们一家4口的买菜钱了。我和媳妇都是80后，在河南的省会城市郑州打工。有很多人说我们工作稳定，说实话一点都不稳定。
私人小公司因为也是快奔四的人了，随时可能面临着裁员失业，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做自媒体的主要原因，至少能补贴一下家用。我们家有2个孩子，现在放暑假了，2个孩子自己在家，中午有时候也吃得不好，下午4、5点就会饿，所以我就在网上给他们买了一些零食。2个孩子也是特别爱吃这个，我们基本上一天打3份工，白天去上班，下班后拍视频、剪视频，大概需要花费3、4个小时吧。周末有时候去摆摊或者发传单什么的，有些网友也经常问我，怎么没有见你发过摆摊的视频呢？以前看我视频的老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我们之前是摆摊卖玩具、卖水果，只不过这2个月天气太热了就没有去，再加上儿子快小升初了，有时间了就辅导他写作业，这2个月工作上也是很忙，所以很少去了。有人问我，二帅，看你每天真的很累，其实大家都一样，都是为了柴米油盐而生活的人，谁又不想让一家老小过上好日子呢？我们能做的就是趁现在还算年轻，多努力就行了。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，每个人都不容易。80后打工夫妻周末兼职摆摊，一天到底能挣多少钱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艾帅。今天我们一家4口又开始出摊了。和别人摆摊不同的是，别人每天都是摆摊，而且是自己或者夫妻2个人。我们摆摊是全家出动，因为我和媳妇一直在打工上班，我1周只休息1天，所以基本上我会把这一天利用起来。我们卖的是玩具，是到这种公园，所以每次2个孩子也会跟着过来，顺便玩一下。10岁儿子也特别懂事，每次出摊的时候也帮下忙。今天来的还是有点早，现在没有多少人，因为今天风有点大，闺女说要我带着去放会儿风筝。这个风筝还是我们3年前买的，那会儿我们自己还没有卖风筝，现在才知道风筝的利润还是挺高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每年春天的时候卖风筝的真的是感觉比买风筝的人还多。我们来了大概半个小时，卖了第1单，闺女也是赶紧过来收钱。我和媳妇来郑州打工，没有让2个孩子做留守儿童。虽然日子过得不富裕，想着只要我们一家人能在一起，也是开心幸福的。今天来这玩的人确实少，这是第2单，又卖了1个飞盘。还是老规矩，每次来摆摊，2个孩子必买吃的。来的时候给他俩说，卖2单就给你们买吃的。所以刚买了2单，正好有个卖糖葫芦的，也是太巧了，非要把我今天挣的钱给花出去。闺女每次吃东西都会让我们尝一下，儿子有时候想起来，有时候想不起来，也许是和男孩子的性格有关吧，女孩子还是心思细腻一些。儿子看到地上有个烟盒就捡起来制作烟卡，也不知道最近烟卡为什么这么火。闺女是从小就经常让我把它举起来，她说很好玩，想着时间过得可真快。闺女也在慢慢长大，以前举起来特别轻松，现在却有点吃力了。一下午了也没见几个人过来，总共就卖了那2单，看看现在也是一直没什么人，干脆就收摊回家，回去还能给孩子做点好吃的。平常上班也比较忙，我们2口子回到家也都7、8点了，也没有时间给孩子做好吃的，也是趁周末的时间能做点孩子喜欢吃的饭。今天基本上没挣到什么钱，只能安慰自己孩子出来玩了。对于摆摊人来说，挣钱肯定是不稳定，可能有的时候挣钱多，有的时候挣钱少，不像其他工作，尤其是像今年摆摊更是不容易。不过前2次还可以，至少能给孩子买点好吃的。之前记得有个网友对我说，二帅你格局太小了，只想着挣点小钱。对于一个农村出来的，没有父母帮衬，只能踏踏实实一步一个脚印的努力向前。